益美，这是一个在台湾家喻户晓的食品品牌。100年前，益美究竟靠什么起家？临危受命的二代高藤娇又是怎样一步一步将一间普通的糕饼铺子打造成现代化的食品帝国？进入新世纪后，这块被神化了的良心招牌，究竟是在守护底线，还是在透支前人留下的信用额度？大家好，我是胖猫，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这家台湾历史最悠久的食品大厂益美的故事。说起益美高家，要从高藩王这个人开始讲起。他出生在1890年，其先人经营染布坊生意。1910年，20岁的高藩王经亲戚牵线去到宝香斋当学徒。台湾那个时候叫团仔工，这一去就改写了整个益美高家的100年命运。宝香斋今天说来，很多人估计都不知道，但你去查就会发现，它可不是普通的糕饼铺子。这家店创立于1864年，清同治3年，老板姓于，是当年台湾数一数二的大糕饼铺子。说它是台派糕点的起点，和黄埔军校也不为过。许多后来成为老字号的师傅都曾经在那里磨过手艺。高藩王20岁入行，比起其他同门师兄那算是晚的，但他有拼劲，从底层干起，待人接客，洒扫应对是每样用心。宝香斋的于老板呢，是个老派生意人，看人考核员工自有一套。他会隔三差五故意在柜台角落扔下几枚硬币，一方面考核员工有没有认真打扫店面，另一方面看他们捡起之后会不会上缴，试炼员工的操守。这些考验高藩王都经得起。该打扫的地方是一尘不染，捡到的钱也如数上缴。时间一长，于老板这心里就有了数，觉得这小子他靠得住。就这样，高藩王一步步从学徒做到了店经理，这一干就是24年，直到高藩王44岁时才离开的宝香斋，自立门户。当年选择自己创业，原因是宝香斋的于老板逐渐老去之后不再管事，二代家族人数众多，内斗不止，挥霍祖产，对业务漠不关心，致使店铺生意每况愈下，最后连工钱都发不出来。在高藩王的益美商店开业后不久，老东家宝香斋即宣告关门大吉，于家后人移民加拿大，从此销声匿迹。1934年3月30日，高藩王在台北市大稻埕延平北路2段31号租下一间店面，创办益美商店。那么问题来了，益美早期的创业成功靠的是什么？咱们一步步来看。高藩王租的这家店面有点来头，原本是蒋渭水医师经营的大安医院旧址。蒋渭水，日据时期台湾文化协会的创立者，彼时大安医院不单纯是看病的地方，也曾被认为是当时台湾文化运动的重要据点之一。高藩王租下这间店面，倒没有想那么多，他也不懂，纯粹是因为地段好。大稻埕是台北最热闹的商业区之一，人来人往，茶行、布行、南北货行林立。开糕饼店，它最重要的不就是人流和客流吗？所以这第一步就是地利。接着有了好地段，那你也得有真本事。当时台湾糕饼业竞争激烈，日本商品充斥市场，本土产业艰难求存，很多同业为了降低成本、提高利润，就会在原料上面做手脚。高藩王不这么干，他觉得在大稻埕这个地方，口碑就是生命，所以益美的饼该用什么料就有什么料，从猪油到面粉，从红豆到凤梨馅，每一样他都亲自把关，成本高一点不要紧，只要客人吃得满意，他就会再来。益美当时的招牌产品是汉饼、订婚礼饼、凤梨酥，这些都是台湾人生命礼俗中不能缺少的糕点。做得好，客人会记你一辈子；做得差，你这块招牌就算砸了。高藩王在宝香斋学了24年的手艺，做生意的门道该怎么做，他心里自然有数。外加他平时待人诚恳，这份人和就来了。益美的名气慢慢打响，最后是天助自助者。1934年3月，益美商店开业，6月底到7月初，日月潭第一发电所完工，台湾进入电力时代。当传统的糕饼店还守着木炭用火烤的时候，高藩王二话不说，果断购入电烤炉设备。电气化对传统手作就是降维打击，它能带来更稳定的温控、更高的生产效率、更低的人力成本。咱们今天我一说你就能听懂，可在100年前，很多传统老板、老手艺人固步自封，是想不明白这个道理的。他们会觉得引用电烤炉要花资金和学习的双重成本，电费也不如烧木炭来的便宜。但他们没料到的是，这种技术代差在面对大规模订单时就成了胜败的关键。没有等很久，
就在创业的第2年，1935年，一场泼天的富贵它就来了。这一年是日本统治台湾整整40年，台湾总督府为了展示这些年的治理成果，砸巨资111万日元，决定办一场前所未有的大型博览会。从当年的10月10号到11月28日，足足有50天。主会场设在台北市中心台北公会堂附近新公园大稻埕一带。这一场盛会总共吸引了276万人涌入台北，是盛况空前。当时全台湾人口也就500来万，相当于每2个台湾人就有1个到此一游。义美商店距离火车站不远，游客们回程都要带伴手礼，他们的凤梨酥、绿豆糕就成了首选。这个时候电烤炉它就发挥了巨大的技术优势，大规模批量生产，义美这块招牌就跟着南来北往的游客传遍台湾。所以你就能明白高帆王为何能成事。有大稻埕的黄金地段，有死磕产品品质攒下的口碑，最后用先进生产力把博览会这波流量稳稳接住，天时地利人和3者齐备，义美起家。35年之后到37年，中日战争全面爆发，台湾作为日本殖民地，成了维系战争的后勤基地。糖、面粉、油脂、做饼的原料全都要管制，很多糕饼店熬不下去，纷纷选择歇业。但对高家来说，这一年最大的打击不是打仗，是家里出事了。什么事？高帆王病倒了，肝病，长期操劳，积劳成疾，47岁就走了。义美商店开业才几年刚攒下点家底，他这一走，高家的天就塌了。店里的师傅伙计们的心里都在打鼓，这家店到底还能不能撑得下去？长子高藤娇没法子，退无可退，家里的这副担子他必须挑起来。那年他才16岁，还在台湾商工学校念书，白天上课，晚上和周末回店里跟师傅学怎么采购，怎么管账，怎么应对日本政府越来越严的物资管制。1939年转机来了，义美承租的大安医院旧址，房东要卖房，开价12000日元，跑来问高家的意思。母亲高城秀英犹豫了，高藤娇对这件事有自己的判断。他对母亲说，店面不买下来，以后换了房东能不能续租都不知道，另找合适的铺子，大费周章不说，马上就会影响生意。既然地主有意要卖，咱们就咬咬牙买下来。事后证明，这是义美早期最英明的一步棋。买下房产后，义美有了自己的根据地，不再受制于人。战争期间，虽然面粉、油脂等原材料供应短缺，生意不如从前，但也能勉强维持生计。那几年就混口饭吃。等到战后，通货膨胀来袭，现金大幅贬值，这处不动产反而成了保命的资产。一个16、17岁的少年能在乱世做出如此冷静长远的判断，实属不易。6年后，1945年8月，战争结束。这一年，高藤娇在做什么？他在养病。战争末期，他得了泪膜炎和伤寒，虽有所好转，但身体还是虚弱。同时，他也在观察局势，一会儿日本人，一会儿国民党的，谁知道明天会怎么样？直到1946年中，他在报纸的角落里看到了一则求职启事，他觉得这是个机会。启事上，求职者是个日本人，曾任森永制果青岛工厂厂长，精通牛奶糖各种糖果制作技术，因战后被遣返日本途中滞留台湾，愿以短期受雇换取生活费，署名水清。高藤娇立马脑子就反应过来了，森永制果青岛工厂厂长那可不是一般人森永在战前就是日本响当当的糖果品牌，他的牛奶糖名声在外，品质一流，能当上森永厂长的人，技术肯定没话说。现在这样一个人居然在台湾求职，天赐良机。高藤娇立刻行动，按照启事上的地址找到了这位水清先生，见面一聊更加确定，没话说，人家那是技术高手，对牛奶糖的配方工艺温度控制了如指掌，而且人很谦和，没有架子。当场他就把人给请了回来。后来高藤娇一直把水清先生比喻为义美的大贵人，说没有水清先生就没有义美后来的业务扩大。接下来还是要解决原材料问题。战后的台湾物资紧缺，但同时也有很多走私货从厦门、香港偷偷的流入台湾。炼乳、奶粉这些东西你愿意多花点钱还是能搞到的。高藤娇觉得那无所谓，只要品质好就行。1964年下半年，义美开始试制牛奶糖。
你猜在哪里做？就在延平北路店后面，支起一口大锅，现熬牛奶汤，很粗糙的，但就这么干。市产的牛奶汤虽然看起来卖相和包装简陋，但品尝之后口味绝对不输给森永。到了1946年底，益美牛奶糖正式上市，是一炮而红。实际上，你仔细想一想，牛奶糖的成功是益美一次很关键的业务转型。高腾蛟不想再做一家传统的饼店，老字号，他要做的是什么？工业化、现代化的食品企业。到了1954年，益美做了2件大事，一个是扩充生产规模，在延平北路2段31号，就是原来益美商店的后面设立台北厂。第二个是自己去开牧场。开牧场这个决定，当时很多人不理解，说你个做糕点糖果的，干嘛去养牛？他们不知道的是，奶粉、炼乳这些原料问题一直是高腾蛟的心病。一个是供应不稳定，战后初期靠走私，后来呢靠进口贸易商，而这些贸易商经常和他玩饥饿营销，动不动就来一句进口原料不多，预购从速，倒倒手就能从他那里赚走30%的利润，这让高腾蛟很不爽。另一个是品质很难把控，炼乳奶粉的质量全看供应商的良心，万一他给你掺假掺次品，你怎么办？做出来的牛奶糖质量下降，客人不买账，砸的是益美的招牌。这个风险高腾蛟他不愿意冒，他的解决方案自己养牛，自己产奶，成本、品质、供应问题全解决。还有一点，益美可以做新产品，那就是鲜奶。所以从50年代中后期开始，益美逐步发展鲜奶业务。此后到了60年代，1964年，高腾蛟将益美商店改组为益美食品股份有限公司，所有权与经营权分开，从家族作坊向现代企业转型。这时候就有了公司架构、董事会、股东会、财务制度逐步规范化。而在产品方面则更进一步，推出了益美夹心酥。据高腾蛟晚年回忆，这个产品的诞生是他去香港出差时候的偶然发现。在大丸百货，他随手买了一盒椰子夹心酥，品尝之后大为震撼。当时台湾市面上也有夹心酥，不过都是糖夹心，就是用糖水和奶粉混合做成内馅。但香港买到的这款属于欧式配方的油夹心，口感酥脆顺滑，还有水分，完全是2个档次的东西。回到台湾后，高腾蛟立刻着手研究，不久之后就推出了益美椰子夹心酥，市场反响热烈。这也因此引得许多同行纷纷效仿，全台湾一下子就冒出了10几家食品厂都在做椰子夹心酥。此时的高腾蛟他怎么办？技术升级，建立壁垒。他又跑去了日本大阪，购买了3台制造夹心酥的全自动机器。据他后来回忆时说，当初为了进口这3台机器是大费周折，被海关百般刁难，最后他不得不补缴了2遍关税，海关才得以放行。虽然是吃了亏，但设备安装到位后，益美的产能和品质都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1970年建基隆市6堵工厂，76年建桃园县龙潭厂，再从欧洲引进大型全自动化生产线，生产各种饼干、夹心酥、巧克力以及牛奶糖。益美的产品种类大爆发，也由此甩开了那些小厂。所以我们回顾自战后到80年代的益美，你就能看到一条非常清晰的现代化企业战略。从商标设计、建立品牌形象，到供应链上游垂直整合、自营牧场解决原料问题，再到公司化规范治理、组织架构改革，从产品创新到不断升级设备，由手工变全自动，新建厂房，用技术和规模甩开竞争对手。高腾蛟的成功，它不是没有道理的。紧接着1980年代台湾经济起飞，益美迎来了快速发展。84年，益美推出了经典产品小泡芙，这款产品以酥脆的金黄外皮包裹浓郁香甜的内馅，一口一个的完美尺寸，迅速成为了益美的明星产品。之后又进军冰品市场，1989年推出红豆牛奶冰棒，配合秋天吃冰的创新广告策略，成功突破了100年冰品的季节限制，让益美营业额翻了一番。1990年，益美更是建立了全台最大的冰品生产工厂。到了90年代之后，台湾零售业发生巨变，连锁便利店、量贩店全面崛起，很多食品品牌开始依赖便利店系统，但益美选择自建益美门市。他们除了包装食品，还在现场制作传统点心、现煮豆浆、现做糕饼，这让消费者感受到了温度，建立起了情感连接。2010年9月6日，高腾蛟去世，享年89岁。
从16岁接手易美商店，整整72年，把一家大稻埕的普通糕饼店做成了全台湾数一数二的食品企业。此后4个儿子分工接管，易美进入了第3代治理阶段。高腾蛟之后的易美，咱们就不再聚焦企业发展了，来讲讲易美这个被封为台湾最后良心、食品业模范生、消费者情感投射最集中的品牌，它所遇到的食安问题争议事件。易美品牌形象真正的飞跃发生在2011年的塑化剂事件，这场波及387家业者、831项产品的台湾史上最大食安丑闻中，易美是少数未有检测出塑化剂的食品大厂。网友封其为易神，马英九跑到易美南崁厂给出了4个字：正派经营。此后2013年毒淀粉事件，2014年劣质油品事件中，易美再度相对幸免。这一连串事件中，易美在舆论场中的位置被不断抬高，但随着时间的推移，易美过往的一些食安事件也逐渐被重新翻出。2013年5月，易美卷入使用过期原料生产小泡芙事件，桃园地检署搜索易美龙潭厂，查获使用过期2年以上的大豆分离蛋白制造小泡芙，紧急查扣12万箱，但还是有36万箱已经流入市场。最终刑事判决4名涉案员工2到6个月的徒刑。易美回应辩称是作业主管对品管认知不同，因为原料是冷藏保存放在冰箱里的，所以他觉得保质期可以延长。之后是2013年的冷冻狮子头大肠杆菌超标24倍。2014年10月鼎新油品事件中，易美代工产品原味猪肉松曾使用正义公司香猪油，易美自身也曾向正义公司进货12000公斤香猪油，制成136万包肉丝蛋炒饭。易美声称在2014年8月就已经发现代工厂脂肪酸异常而主动下架。接着是2015年7月，南崁厂未来食品与过期食品事件，桃园市卫生局配合食药署稽查易美南崁厂，整整查了24个小时，结果显示厂内存有多项过期食品，共计29项，1703件。易美总经理高志明发表声明，指控食药署公报私仇，声称是因为易美没有参加食品安全月活动而被针对。到2019年5月，好事多鲜乳变质下架事件，好事多自主下架了约3.3万瓶易美全脂鲜乳与低脂鲜乳。这些事件并非易美独有，却发生在一个被寄予更高道德期待的品牌身上，因此对消费者的冲击更大。所以我们能看到舆论在这些年的转向。第一阶段是在2011年塑化剂事件之后，易美被视为食安乱象中的一股清流，消费者信任达到顶峰。2013年的小泡芙事件是第一道裂痕，但大多数消费者依然选择相信这是个案。2015年大稽查事件才是真正的转折点，易美过期近10年的食品画面冲击消费者，而高志明公报私仇的回应更让原本中立者开始质疑。此后舆论就开始出现了2种声音，质疑派会觉得所谓的良心企业是公关操作出来的，出包后永远推给员工。而支持派呢，则认为比起鼎新味全，易美已经相对较好了，至少在塑化剂、3聚氰胺这些事情上面没有被波及。所以在台湾食安丑闻中，易美的错更像是管理失误型错误，用过期原料管控流程出问题，而不是黑心逐利型错误，比如系统性造假毒害消费者、长期期满。比起鼎新当年的问题，在道德分级上要差了很多。在这样的背景下，实力网站在2018年做出调查，易美在台湾食品业支持率高达 46.3%， 遥遥领先第2名的桂格 21.6%。凯度2024年的数据也显示，易美以8210万次消费者触及，连续10年蝉联台湾快消品冠军，超过 90% 的台湾家户在过去1年购买过易美产品。问题在于，这样的品牌信任是否会被持续消耗？没有人能给出确定答案。对于第3代甚至是第4代家族经营来说，易美的未来取决于一个问题：易美是以实际行动来重建信任，还是靠1934年高帆王创立开始建立的品牌信任这张信用卡的额度耗尽？其实答案还是藏在高腾蛟当年留下的那句话：食品是良心的事业。好了，这就是咱们今天易美的故事。